拜拜，拜拜，再见。鬼街，鬼街你去过吗？我去过，我也去过。鬼街其实特别多，吃辣的。我去的感觉啊，就我去哪家店，我就觉得都味道还挺好的，就是看哪家比较吸引我，就是有比如说什么特色菜啊，然后或者招揽的人呐、那怎么能吸引到你呢？我站在门口，来，也可以。我们可能要先去吃一次饭。然后看看味道怎么样，看味道怎么样，管它行不行，先把饭给蹭了。我想啊，可能锦鱼要先去啊，先去了解一下大妈，毕竟大妈你处理过有经验，没事，社长不会让你一个人孤单的。村里来新人了，你放心，社长帮你准备一个武功非常高强，一招能够把别人毙命的一个好帮手。走吧，我们去找大妈们。